12月13日，南京全城鸣响防空警报，一对小兄弟的举动引人动容。兄弟俩本在看电视，警报响起瞬间，7岁弟弟扒拉11岁哥哥起身默哀，两人起立脱帽，低头肃立。孩子父亲说，每年这天学校和家长都会跟他们普及历史。面对网友的点赞，哥哥直言这个事情不是很正常吗？父亲感慨，感觉有时候大人还不如孩子。铭记历史，勿忘国耻，吾辈自强，振兴中华，这便是孩子们用行动诠释的信念。